对线廉颇还要从妈妈哈哈来帮我抓这一波说起。不是吧，大哥，你才3级，刚好我也3级，你一下子给我整不会了呀，大哥。中路还来人呢，当场就把车推荐给安娜了呀。有句话怎么说来着？富贵险中求，对吧？小乔是万万没有想到，就那个血量的孙策，竟然敢反蹲他一波。不愧是我弟妹，弟妹千里送一血的恩情，我孙伯符记下了。注意看小地图，南区需要支援，果断扬帆起航。传声是对你的警告，希望你不要不识抬举。注意看兄弟们，敌方3人位置太过于分散，这时候我们就可以用托马斯螺旋船把孙膑和小乔逼到一起。托马斯螺旋船的奥义就在这里。傻眼了吧？是不是以为我走了？精准撞击2个，廉颇立马捕到控制。干将这个大招插得好，差一点点就让那个孙膑跑了。恼羞成怒的廉颇也是当场砸起了南陵王，帮队友缓解了压力，奖励自己一个云中军，不过分吧？总是有兄弟说跟廉颇对线的时候会挨毒打，廉颇前期跟孙策的抢线速度是差不多的，我们只需要绕开他的位置，目标就放在兵线的身上，不要去招惹他。等他的兵线清完了，我们的兵线也清完了，互不打扰，相互清线。没有兵线的时候，我们就没有必要待在线上。视野来到中路，注意看小地图，廉颇就在小乔的身后，如果没有秒掉小乔，就很有可能被反打。最好的办法就是三角跳，因为三角跳是所有跳法之中控制链衔接的最紧凑的一种。当着廉颇的面杀了小乔，兄弟，你今天作何感想？终归总是要回家的，为何不吃了这波线再回？连人带兵一起打，清完这波线，我也是一滴蓝都没有了。临走这个廉颇还不忘拱我2下。真有理的，注意看鸟人的位置，带上夏侯，立马扬帆起航。妈妈哈哈莫慌，我即刻前来护驾，瞄准廉颇的位置。什么？那个满身霸体的男人竟然被击飞了？见过刚出门就要扬帆起航的男人吗？假装孙膑骗出他的抬血，回头矛头直指元芳，逼出他的翻滚技能。如此一来，你算是彻底走投无路了，把你后路断得干干净净。注意看这一波，孙膑发现了我的视野，可我的眼里只有元芳。注意看兄弟们，元芳交了翻滚技能，那他没了，兄弟们，闪现调位我就赶不上了吗？此时我们手上有强化普攻，1技能的释放位置，一发平 A 抬走2人，舒服吗？兄弟们，看得舒不舒服？这一波马可有危险，看我在他身后选择残血赚大，你是有多么信任我？可恶的廉颇，我明明在英雄救美，一上来就把美人给杀了。这时候赵云也赶了过来，那今日怕是走投无路了。如果非要这样的话，便是杀1个不亏，杀2个血赚。一转眼就到了高地时刻，我跟妈妈哈在上路，队友在下路。注意看小地图，队友有危险，不要犹豫，立马扬帆起航。赵云想挡我的船，细节调位，随后目标直击小乔。没想到吧，赵云那个男人的传技就是这么丝滑。小廉颇还想跑。对了，兄弟们，我有个小小的愿望，在21年结束之前凑够100万水师，到时候我们挥刀北上，毛抛曹魏，船扫蜀汉。你可愿入我帐下？那这边剩下一个小小的孙膑，也是无力回天。这把比赛我们也是轻松拿下。Victory